各位同学，大家好。这一节是5月21星期五的第三节，我们要上的课程是活化课程的雷雕。那因为停课的关系，相信你们应该有很多的疑问吧，到底在家要怎么进行雷雕课的上课呢？因为家里又没有机器，也没有办法操作，所以呢，在停课期间，你们所要做的任务就是把你们的图稿设计出来，等开学之后再进行雷雕机的实体操作就可以了。那这一节课我们要讲的是关于 Photop 的操作。好，每次呢在雷雕课的课程上，因为其实内容都差不多，步骤也差不多，你们最关心的一点就是这一节课的主题到底是什么。我们马上就要来揭晓咯，有没有人想要先猜猜看这一节课的主题是什么呢？这一节课的主题是自画像，有没有很意外啊？这一次呢，要让你们设计自画像，主要是希望你们在国小的阶段里面留下一些关于自己的模样。因为我们班主要以六年级为主，然后五年级为辅。那什么是自画像呢？先给你们看看名人的照片，名人的画作。右边这一幅画是梵谷的自画像。我们当然不可能要求你们画出这么逼真生动的自画像，因为连老师自己说不定都画不出来。那左边这一种呢，是近年来手机的 APP 美图修图软体，各种很多，只要你下载有关美颜啊美图的 APP， 它都会有利用你的照片去仿真画成自画像。这些是你印象中熟悉的自画像吗？那到底什么是自画像啊？其实自画像的重点，很多人可能会觉得是跟你本人像不像，但其实老师觉得自画像跟你本人不像也没关系。这个时候一定很多人心里都有疑问吧，自画像还不像。其实很多人对于自画像的定义有所曲解。自画像呢，其实是在画你脸部的特征，这个是大家最常见的，但它也可以是你各种表情以及心情的写照。比如说你生气的时候，你难过的时候，你快乐的时候，这三种情绪，我相信在你们脸上表现出来的面部表情一定会非常的不一样。所以呢，自画像真正是透过画画的方式，将你脸部特征、你的表情、你的心情保存下来。所以不管是哪一种方式，只要是你自己画的，你觉得那是你当下那个时候在镜子里面看到的自己，或者是你去请别人画画别人眼中的你，就是在那个时间那个空间的你是长什么样子。好，说了那么多呢，我们当然不会要求你们画这么难的，那当然也不会让你们那么简单就直接用手机的 APP 修图软体直接做。所以呢，我们要教你们一个简易的自画像的画法。首先请你们先去家中找出一张大约 A4 大小的纸张，并且将这张纸分成八等份，大约大小都要差不多。首先你可以将你的 A4 纸对折，从左右对折，然后再上下对折，之后再对折一次，这样总共就会是八等份。请你先将一张 A4 纸分成八等份。好，在这个地方稍微等你们一下，因为你们要去找到你们的 A4 纸。好，你在画那个八等份的时候，你可以用圆珠笔没关系，因为我们等一下要画你自己的时候呢，我们要用的是奇异笔或者是麦克笔，
就会将你后面的线条给盖过。那如果你用铅笔也没关系，用圆珠笔是希望你们可以在荧幕上看起来更清楚。好，你已经将纸张分成了八等份之后呢，请你去一个有镜子的房间，或者是拿一个小的镜子摆在你的面前。好了吗？好，那么接下来就是请你看着镜中的自己，画出你的脸的轮廓。脸的轮廓就是脸的形状、外形。我们只画一半。这一节课呢，只要求你们先画出脸的一半，当然不是希望你们去影印机印出另外一张，然后再把它合起来变成对称的一张脸，只是希望你们可以先透过好好的观察一半的脸，来好好的认识一下自己。那这边稍微提示一下，你脸的轮廓呢，要画在右半边的上面三格里面。对，请你记得用签字笔或者是麦克笔、奇异笔。画完脸的轮廓之后呢，接下来我们要画脖子。脖子要画在哪里呢？就是画在右边最下面那一格。你觉得你的脖子有多粗，就画多粗。你的脖子从哪里开始弯曲，就从哪里开始弯曲。你说老师，我的脖子很直，你也可以画直的。请你好好的观察镜子中的你，然后画出你的脖子吧。好，脖子也画完了以后呢，请你先观察你的耳朵，然后在大约上半部的中间的位置画出你的耳朵，也就是上面第二格，从上面数来第二格的中线的位置那边，请你画出你的耳朵。对，这个是最简单的画法，就是两个类椭圆形。那你可以画更逼真一点，可能在耳朵的上方啊，会有一点锯齿啊，或者是你的耳垂，或者是有的小孩有戴耳环的，你也可以把它画出来。好，耳朵也观察完画完了之后，我们接下来要画哪里？有没有人要猜一下？接下来我们要画出你的头发，对，也就是你的发型。那这边呢是以女生为例，如果你的头发是短的呢，你就可以直接这样子平的画过去，或者是你其实绑马尾，那这里就是一撮头发。好好的看看现在这个时间的你的发型长什么样子，然后把它画下来吧。我相信头发需要一点时间。这个是最简单的，刘海斜分，然后头发是放下来的状态。好，头发画完了之后呢，我们要在右边上面第一条线，右边的第一条线约抓个中间的位置，这一条线中间的位置开始画你的眼头，然后画出你的整个眼眶。请注意我说的是眼眶哦，所以请你从中间最上面那条线的一半开始画眼头，然后再画出你的眼眶，整个眼眶的大小。画完眼眶之后，一定大家都知道接下来就是要画眼珠子啦。就是你画完眼眶之后呢，请你记得把你的黑眼球、白眼球都画出来。尽量不要整个留黑，我们要留一点眼白，才会看起来比较有精神。那每个人眼睛的形状都不一样，有些人的是细长型的，有些人是桃花眼，有些人是凤眼。请你利用这个时间好好的看看你的眼睛。你说老师，我两边眼睛长得不太一样怎么办？请你以你刚刚画的那一半边为主，
如果你刚刚在镜子里看的一直都是右边，请你就看你的右眼。那如果你看的是左边呢，请你就看镜子的左眼。好，记得我们只画半脸，所以你的眼睛只会有一颗。好，画完眼睛之后呢，接下来我们就要画我们的灵魂啊，眼睛上面的眉毛。对，我们一般眉毛呢会跟眼头对齐，你可以稍微观察一下，有些人的眉毛没有长得这么完整，可能从后半部开始长，或者是前面长完，然后后面就只剩下几根了。眉毛是真的大家都长得不一样，形状啊、颜色什么的，还有毛量都会差很多的一个地方，所以请你好好的观察你的眉毛，然后把它画下来吧。眉毛的毛量我们没有办法透过我们的笔画出来，你可以主要抓你眉毛的形状。对，眉毛的形状，好，眉毛画完了之后呢，我们接着从头往下来看，就是头发画完了，眉毛画完了，眼睛画完了，接下来碰到的就是鼻子，所以接下来我们要画出鼻子，请你在从上面数来第二条线的地方作为鼻子的最下面，然后往上开始画，或者是你可以从上面开始画，然后画到这一条线就停止。对，不然你的位置会怪怪的哦，下面我们是要留给嘴巴的，记得鼻子也一样，只有一半，不要画出完整的两个鼻孔出来哦。那鼻子的话，每个人的形状当然也不一样，但是最简单的就是画得很像斜斜的 L。好，鼻子画完了之后呢，就来到我们刚刚说的嘴巴。对，请你画你的一半的嘴巴，在你这个右边第三格的脸的里面。对，一样靠右边对齐，然后画一半的嘴巴。你可以像老师这样画出上嘴唇跟下嘴唇，你也可以画一个微笑的弧度，或者是你可以画一个开口笑，随便你。因为我们刚刚在最前面有说，自画像除了你脸上的特征以外，还可以是你现在的心情或者是表情。当然也不一定开心啊，你可能觉得很懊恼，因为从来没有这么认真的看过自己长什么样子。好，画到这边呢，我们的十个步骤就结束了。那可能有些人还会有要画个首饰啊，或比如说项链啊、耳环啊，这些都可以，但是记得要让它清楚。好，既然都画到这边，给你们看一张老师以前学生画的吧。对，这个是我以前的学生画的，方法跟你们一样，不过他画的脖子偏粗一些。好，这边呢就是一半的脸，那他旁边的那个蓝跟紫那边，那时候我是让他们画背景，就是你看，比如说你现在在房间，那你后面会有什么，可能床啊、书桌啊、书包、桌子、椅子那些的。但是涂颜色、涂色块当底是最快的方式。这边呢，我们可以用简单的线条带过就好，因为我们等一下去 Photoshop 里面，不管什么颜色看起来好像都一样，所以背景的地方就没有特别要求你们一定要画出来，但是请你记得这个轮廓的部分至少要画哦。画完了之后呢，当然就是去找到 Photoshop P-H-O-T-O-P-E-A，然后找到这个，都是英文的这个，点进去。然后，因为老师这个电脑有记忆的功能，也蛮常在用的，
所以它直接设定为中文版。那如果你的门的点开是英文版，不用担心，就在这边的账号，就是红色的旁边这个 more， 点下去，第一个 language 的语言，然后往下滑，找到繁体中文，就可以变成跟老师一样是这种看我们看的会比较轻松的模式以及版面。好，那么首先当然就是从创造这边开启，很多人之前上课都点新增哦，是开启，然后呢去找到我们刚刚的那一张自画像。那你们画完的自画像呢，就用手机拍，然后它就会自动存在平板里面了。好，这张图片呢画完之后，接下来要做什么事情，就是去调整它的阈值嘛，那就是直接在影像调整阈值，你看它的背景是不是就没有颜色。好，那所以呢就调到一个可以看清楚，我微调一下哦。150好了之后就按 OK。 好，那如果没有其他还要调整的地方呢，就是记得调完阈值之后就要存档，所以一样按创造，转存为 PNG 或 JPG， 然后按存档。好，这样子就可以咯。那不要忘记，你们的工作不是只有存完图片而已，还要去哪里啊？对，还要去啊，还要去我们学校的网页，接收国小，还要去学校的网页里面。交作业，好，进到校网之后往下拉，左边有个学习专区不停学，然后六甲学生作业角角里面的学生点进去，它会是一个云端硬碟，然后往下拉，找到雷雕课程，里面会有分我的跟文琪老师的，那你上哪一个老师的课呢，就丢在哪一个老师的资料夹里面。那这资料夹呢，就是按进去之后一样就是用新增档案上传的方式就可以交作业咯。好，那我们今天第三节的课就上到这边，记得不要忘记交作业哦。啊，对了，你们要交作业以前，记得把你们的档名改成你的名字加当天的日期，档名加日期。好，所以今天呢，比如说我要交我刚刚那一张自画像，我就要打应庭0521再上传。要记得你调从 Photopea 调整完阈值之后的这一张图片，像档名就是它会自己帮你用嘛。然后请你自己把它改成名字加日期再上传。好，那我们这一节就上到这边，下课。